小猪罗志祥和成龙合演的新作《机器之血》日前才在台北举办开镜记者会，两人台上互动的模样，可见感情一定是好的没话说。为戏在台北跑透透，日前被民众捕获到两人现身台北西门町的电影公园拍戏，不过远看以为是一个小屁孩载着一个老婆在路上闲晃，但仔细的看才发现是咱们的小猪罗志祥以及成龙大哥，哎呀，失敬失敬。照片一出，让网友们为之疯狂，直呼这根本是史上最神的双载组合。当天收工后，成龙带着二三十位工作人员到小猪的潮牌服饰店，丢下一句“喜欢什么就挑，大哥买单”，十足天王风范。而成龙大哥也在店内挑了一顶安全帽，要小猪在上面签名，让小猪又惊又喜。